妹妹，你那个高的可以站起来，然后低的再用坐着，你的姿势会比较方便。对。好，很棒。对，拿出来。我先看看你的洞够不够深，再深一点，再一次，不够深，不够深，等一下那个螺丝会跑出来哦。再深，好。然后妹妹你的椅子可以坐进去一点，太开了。好。对，锁紧。好，一个一个步骤慢慢来。好，先对准十字。对，对，慢慢送。对，压送，压送。好，姐姐那个没有电了哈，好，帮你换电哦。好，我们录影到这里喽。